要好多钱一斤？这个是55的妹妹。好。少。两位，你少2块嘛，48嘛。算大。牛眼也是这里还差一点呀。68，多70块的吧。哎呀！今天大采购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视频，我是超小厨。今天上午跑了一上午值班年货，脚都跑累了，所以今天小杨买了3个猪手回来吃脚补脚。我们今天做一个红焖猪手，弄。小叔，哎，那猪手都是我洗好来的。你洗了的？啊。这脚恰里面都是毛，脚气会传染，你不晓得吗？接满水，我们直接焯水。嘿，历练妈妈，我都去看马儿哦，弄不里个弄，弄不里个弄，不里个弄不弄弄弄。猪手下锅，开火，滴2滴料酒。我们再放几个鸟蛋哈，这明明是鸡蛋是吗？本来就是口水问题。我发现我那个人好装哦，是吗？对。装的是不是你有点看不惯了？惨了。来腰围啊！洗块姜哈，多放点姜吃起安逸。把姜配一下就是。放点香叶、桂皮8个哈，这猪脚焯水给它焯透哈，顺便把鸡蛋煮哈。明后天我们就要回老家了，回老家过后必定天天都是好吃的。哪个允许的？回去要办年货呀，要炸酥肉，还要蒸烧白，还要卤牛肉、猪耳朵、鸡脚脚、猪尾巴、鸡心儿。哎呀，猪脚差不多了，捞起来哈。烧猪手，锅热下油，姜下锅，猪脚下锅，酱料下锅，料酒，加水，放点老抽，叉烧酱。冰糖，再来点生抽，完美。盖上盖子，小火慢烧2个小时。我们把鸡蛋剥出来哈。想，感觉我们好久没有正儿八经吃过饭了哈。那天天吃啥子啊？外面吃的几天都不算饭，算应酬。最少还要焖个把小时。想，看到我去耍会儿，走。你给我看到。你耍噻。来嘛，看你一个人在那可怜，走，外面耍会儿。想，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哇塞！相当的安逸啊！然后我们把鸡蛋放进去，稍微再卤一会儿，就可以出了。再焖个几分钟就差不多了。我们来炒几根蔬菜哈，放2颗盐。哇，相当的安逸。我的这是你的。哇，这是小小。我的呢，又是你们的。哇，好安逸啊！这是你的。我吃肉。
滴点麻油，没得了。汤汁收拢，把汁浇上猪脚，哇塞！哇！猪手焖蛋，开饭！疯狂的龙鱼，好久没吃过。走这儿。小楚，哎呀，直接上手。这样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。直接上手干嘛？女生不能上手，为啥子啊？为啥子啊？斯文，你说的。我这样子不斯文。毛毛不斯文了。你装作没看到哈。哎呀呀呀呀！小猪啃不动的，永远都是给我的。过两天回去还是好的。哇！吃饭，小，吃个蛋，猪手卤蛋安逸得很，我跟你说。哇，冲击蛋，妈，哇，梗死我了。黄瓜好吃吗？我拌的是肯定好吃，妈。是啊。我看你那天对我好好。饭都是一碗一碗的。最近家里米比较多是吧？你慢点吃。你不说啊？咋可能嘛？你是吃你的，那个给我留到我晚上噻。好。好。好爽。这个猪手吃起臊得好，就是难得洗手。菜都有点凉了哈，跟饭拌到一起，吃起要安一些。泡点开水。是啊。下次能不能不拌凉拌黄瓜？
大冬天吃起冰人。啃了3根猪蹄儿，感觉上午的那个消耗的能量瞬间就回来了。一家人吃饱喝好，这就是生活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是超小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